当我用对待女朋友的方式对待我姐。Hello， 美女。相中哪个女的就直接送。给你买的。这么操作应该是不可理的，好像都得上。你有事儿啊？没事啊。包给我，我帮你拿着。我那里没有钱。我知道没有钱。钥匙我开来。1000。什么1000？2000。钱呐，跟钱有什么关系呢？3000啊，不能再多了。我不要钱。